环状线串起你我的美好生活，三环六线我们实现。轰隆隆隆隆隆，轰轰轰轰，引擎发动，引擎发动。各位朋友早安啊！那今天那个又是一样，一大早来跑任务啊，开始通车的这个环状线呐、啊，到底它的舒适度、人数跟方便度到底怎么样呢？不搭捷运的我呢，就带你完完全全的、真真实实的体验一下，好不好 ？Go go go go， 出发出发！各位，你觉得我蓝蓝的 blue blue blue， 因为它这边全部都是用防晒玻璃，所以其实就算它这个是盖在户外，不是盖在地下的，其实也蛮舒服的，不会热，你知道吗？你是不是以为这边有特效？嘿嘿嘿！来喽来喽来喽喽！轰隆隆隆隆隆，引擎发动，引擎发动。出发喽，出发喽！好，那我们也刚刚看到说，我们这个开始已经从上车之后开始计时了啊，确定一下到底从这个新北产业园区到大坪岭用环状线的方式要花多少的时间呢？我们现在来测试一下。环状线的稳定度，来挑战一下我们的尺度，金鸡独立。坐起来目前感觉舒适度其实还不错啦，嗯，蛮稳的，真的，其实真的还蛮稳的。你是不是？好，那我们刚总共花了这个31分33.47秒，体验也不错，人潮也还好，目前还好，那转乘资讯也还蛮明确的。我们现在就要从传统的路线，在没有三环三线的传统路线情况下，我们要怎么样回到新北产业园区呢？走吧，一起去体验一下。我真的好多年没有搭捷运了。然后，现在我刚查了一下，好像是先到中正纪念堂转车到北车，然后再转车搭机场捷运回新北产业园区。我真的蛮紧张的。最后的结论，等一下再跟大家报告。我先休息一下，真的不行。OK。OK， 好，那我们终于回到这个新北产业园区站啦。那刚刚我最后用这个传统的方式回到这边，总共花了我46分钟多，确实比环状线啦还要多了十几分钟。不过这是根据我自己的这个行程需求，每个人可能不一样哈、哦，那不好说。那二月底之前来这个搭乘环状线，都还有这个免票价的这个优惠。虽然不知道你看到影片之后还有多少时间，那请各位继续持续收看我们闹笑脸的节目，我们下礼拜再见了，拜拜。
咱们是从那个中国来参观这个台湾这个扬名全球的这个捷运系统啊，听说最近那个环状线开幕了，那我也是来这特别体验一下，这感觉相当的新奇啊。那确实着实是还找不到路啊，但是我觉得体验也是一个不错的生活过程啊。这到底是什么口音哦吼吼吼？